我想台湾是民主国家齁，但基本上要建筑在民主，要建立在法治的基础上，所以大家都要修法。那如果去年台南市长选举，因就已经违法，那用样品处来做竞选总部，这是不合法了。当然过去呢，不如台南市已经在2010年已经修法过了哈。咱已经修法通过，就是样品屋不得夷为他用，所以咱希望讲哦，赖清德的竞选总部呢，应该要面对，啊个大家道歉啦哦，因为这个法律是台南市政府定的，啊你做过市长，今仔日呢便于行事，我想要做一个榜样跟模范。哦，啊！你厝啊违章，税金也唔纳，啊！台南市民的房屋税你扣遐尼济，啊！你即马搁在违法，哦，啊是违规使用，这个都不宜，而且呢，给人民带来最坏的榜样，所以我想他们应该诚实的面对。那应该，因为当然了，选战剩下20几天了，你硬要他搬，那就看他们总部做什么决定了。会不会说他们绿营跟建设公司的关系比较特别，所以他们都可以用那个？我想，台南市的建设公司跟民进党本来就是关系友好，从2012年在选举，好，马英九在选举，一直到蔡英文在选举，啊，一直到赖清德，台南市的建筑投资工会啊，政治现金都只有给绿营，没有给蓝营。我当时我也参选，他们来拜会我，告诉我说这是传统，我说那我们就认了啦，哦，所以这已经是20几年来就是这样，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，啊，这些建设公司的老板因为民进党长期在这里执政嘛，那他们不得不仰他鼻息，看他的脸色，所以大家通常也都只有斗内，民进党的多了，谢谢。